差不多也玩10分钟。10分钟，人家都来清扫。对。你知道刚刚全部的人都在看你吗？我发誓我有影片，真的，请看 VCR。都在看你哦。凯董，你有什么话要说吗？哦，大概了解，大概了解。哦，是。好，知道了。他没个给啊，我真的知道了。好，谢谢。凯董，你有什么话要说吗？哦，大概了解。哦，是。好，知道了。他没个给啊，我真的知道了。好，谢谢。我在放针，你这样子动很危险的，今天万一血管破或戳到我怎么办？麻烦你不要再乱动喽。女友常说，眉毛是她的第二生命。身为好男友，先帮她画起来，早上就不用手忙脚乱惹。我真贴心。大哥 ，hello， 大哥，麦当劳到了。Hello， 大哥，你帮我报一下路，还是你可以给我你的地址，你家地址 ？Hello， 大哥。哦，阿鸟诶，来哦，哦。阿鸟诶，我会扶你我来请起来。
哎，不要吃就不要吃，不要浪费面，好不好？哎，不要吃就不要吃，不要浪费面，好不好？哇！他又不小心在沙发睡着了，机会来了。这是我哥的手机。谢谢。看不到的地方在哪里？你蛮聪明的，我这样一提示你就知道。总不可能在我懒趴里面。